节好萌呀。十八岁的那一年，我坐在教室的角落，埋头苦读，只为十四天后能够淡定地走进高考的考场。十八岁的那一年，我站在人流穿梭的站台，由于南下求学，告别了我的故乡以及心爱的姑娘。每当我闭上双眼，总能想起十八岁的自己。我从不奢求真的会有时光机，但我仍想对十八岁的自己说一句，还是要好好努力高考，然后努力去考上自己喜欢的学校，而不是考上一个将将就就的大学。不要阻止父母离婚，分开或许可以让你们三个人都幸福。如果能在十八岁能够认识现在的另一半，那肯定是比较完美的。多跟我爸妈待在一起吧，因为现在真的没有时间接他们电话。可能你会很迷茫啊，但是呢，你要坚信你自己现在已经很优秀了，然后你要不断的突破自己啊，找到更优秀的自己。别办健身卡，因为一年也最多也去两次。大学的时候一定要谈恋爱，不然接下来几年都会单身。还是不说了吧，说了你也不会听，你开心就好。